大家好，上4次我们都讲到这个很明确的方向，明确的方向是什么样的？配合我们的打坐的目标呢，跟我们的生活的那个层面有4个层面：为我、为他、不我跟不二的层面。然后打坐一定要把这个层面把它现出来。例如我们呢在打坐的时候呢，我们知道我们不会走错路，就知道是打坐是正常的发展的，不是说是一个得到什么样的那个奇奇怪怪的境界。所以这个明确的方向是很重要。我们为什么我们选择这个4个层面呢？因为它配合到《华严经》所讲这个菩萨所发展的他修行的层面。那现在我们进去那个实际的那个打坐的那个可以说是一个实行。那第一呢，如果大家看个图，第6个图，大家可以看到第一呢，我们要知道是我们的最高的目标是带到哪里去。我们最高的目标是达到那不二的境界。那不二的境界你可以看3个字真善美在那边。那现在呢，我们的如何把真善美呢是在我们的不当日常生活，所以在我们打坐的可以记得可以开发着。所以这个方法呢是什么样？我们有3个 affirmation。3个 affirmation 就是说3个那个自我肯定令我们每次打坐呢，我们知道这是我们的方向，这是我最后的要达到这个地方。所以第一个 affirmation 呢是说 I am open， 我是开阔。这个呢是比这个等于我们说那不二的境界，如果它开发在这个2元世界的时候呢，它的特性就是佛性呢，在我们的这个宇宙上的佛性呢，有3个特点。第一呢叫真，第二善，第二是3是叫美。真善美是佛性的所表现出来，所现出在这个世界。所以 I am open 是说这个是真理。真理是什么样？就是我们的这个心里经常开阔，经常开阔。这个开阔 openness 就好像空一样，空的感觉。好像大家在山上，你一在高山的时候，你一看周围看，感觉心里很开阔。这是空的境界的意思。但是在打坐的时候，你打坐，然后你会到一个境界，好像打到心里边的这个黑暗的空间呢，它没了，它好像打开出来，那个没有这个身体或者什么那个被感觉被控制，那是空的感觉。空的感觉也是最高的真理。所以这个符合我们说这个真善美的真跟那个空的境界呢是相应的。因为从那个空的境界，从那个空阔开阔的这个心情呢，我们呢出来真正的真理。所以很多的真理都是从这个心呢出来，不是从那个非常那个 clutter 就是太多思想、太多动念，不是从那个空阔那个心胸的出来。所以打坐呢，我们第一呢，我们要知道这是真空的境界。真空的境界就是 I am open， 我是开阔。所以这个一打坐第一个事情你要做的，你说 I am open， 我是开阔。然后你就想你 trigger 就是你方便导演一个形象，说好像我是天空，一片天空，无穷无尽的，那是一个方便。但是主要是这个句话 I am open， 要记得，尽量记得。第二个特性呢，真善美。第二个特性善，在我们的人中，这个我们的在我们的生活方式呢，这个真的话呢，我们就不会打妄语，不会骗人，不会做一些事情是这个伤害人的啦，或者是你的不对真理的。但是善呢，在我们的生活方面呢，我们不会做坏事，不会做的自私自利的事，会做一些事呢，会打开我们的善心。这个善心在打坐里边呢，我们说是开放我们的慈悲心。所以呢，佛经呢最老的一部经呢叫慈经 Metta Sutta。
是这个南传呢是最重要一步。那对佛教我们呢，我们是最强调那个大悲咒，那 Mahakarunandarani， 这两个东西呢，就是非常重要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说是打开我们的心量，令我们的心呢就充足的爱心。是在修行里边呢，我们开始的，我们记得那个什么样心会达到那个第二个层面，就是不是第二层面，就是达到那个不二的第二个表现。不二的境界，佛性的第一个表现是空惑，是真空，是真。第二个表现呢，就是善，也是说无穷无尽的爱心，无穷无尽的慈悲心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有一个 affirmation 和自我肯定。什么肯定呢 ？I am the infinite love. I am the infinite compassion. 我是无穷无尽的爱心，我是无穷无尽的慈悲心。那个是第二个自我肯定。那我们如果打坐了，先打坐，先这么构想I am open， 我是开阔。我们的想一想，花30秒想一想，我这个一片红天，这蓝天无穷无尽。第二呢，说 I am infinite love and compassion， 我是无穷无尽的爱心，我是无穷无尽的慈悲。那我们再想想到那个心轮这边，注意到这边好像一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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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慈悲，一波一波的爱心播散所有的众生。那所有的众生呢，我们就开始看到播散到我们的亲人、朋友、仇人、不喜欢的人，或到一陌生人，我们感觉到播放这些爱心到那些人。那是第二个。第三个呢，这个佛性所表现出来第三个面目呢，我们叫什么？真善美。美就是非常漂亮、非常那个漂亮的一个境界，非常和合的境界。在人生中那个美的表现在哪里？表现在我们在一起和合，表现在我们每个人的表现出来这种的笑容，这种的美妙的动作，这种的让人这种令人感动的美。那在我们打坐的，我们什么想法？我们要也是注意到心轮，然后我们这么想，自我肯定说 I am the boundless light， 我是无穷无尽的光明，我是无量光明。所以有一个佛叫无量光明，是佛，是阿弥陀佛，因为他什么无量光明。所以那时候我打坐呢，我们花30秒，这个想一想那个无量光明从我们的心轮前边、后边、上边、下边、左右边一架方面的光出来，把我们身体现在就没有了。有这么想法呢 ？I am open, I am the infinite love and compassion, I am boundless light。有3个自我肯定呢，我们就会容易的不会走错路。第一、第二呢，这个自我肯定，这个我 I am 爱不是我，这个我的肉体，我的有这个名 I 就是我们的佛性，所以我们要肯定我就是佛性，因此呢才能够展开我们的无穷无尽的能量的能力。那下一次我们再来就更说清楚这个地方。